好，27个。27个 ，Lesson 27。许可跟禁止啦，哦。许可禁止。像我们直接看例句啦，哈。哎。例句第一句是。动6。那是人家问说小孩子可以喝酒吗？啊，你就回答说那个不行，不能喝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子贡有没有？口多么就是小孩子啊。子贡。好像他就是小孩子。口多么。好，然后这边嘛，酒是osake 嘛。然后有一个为什么有个吃什么受吃，那是他。哎呀，啊这个饮我们学过啦。饮没有学。有没有给我读？不要。那个酒的原型是什么？酒的飲啦。no。所以它的第6变化就是飲嘛，要改成鼻音的嘛。啊，后面。哪里？啊，后面如果你接腿就要加浊音嘛。有没有？那个音是什么？音是那是什么啦 ？no。那是什么啦？那一是写啥？音是写啥啦？那是 no 还是卡？ no 我没写。有没有跟我赌这个动词教过啦？没有啦，真的没有教过啦。你有没有跟我赌？不要读啦。你搞过，你有印象吧？这个飲啦，飲就是圆形啊。一直无搞过，我不要你读啊。啊，你要给我读啊！你看这一行哦，这一行在这里哦。这一行在这里哦。可是饮没有加过啊 ，no 没有加过啊。你再考虑一下。好啊，第6变化，这第2变化就是有没有变成鼻音嘛，嘛。啊，为什么这边有2点？就是如果你后面要接什么腿或是什么的话，就要变成浊音嘛。好。哪里有接腿哪里有？这个啊，有没有？它句型本来动6后面直接加腿就好了。啊，为什么这边变成得？因为这个动词是这一行的啊。这一行对啊。啊，这一行规定说，如果它是。有加得的话，就要变成腿。它后面如果我加腿的话，就是要多2个浊音呢。好 ，OK， 好，所以这边为什么你会看到一个浓得这个其实就是第6变化加上腿啦。啊，这个某其实什么意思？某记不记得什么意思？也是啊。哎呀，啊这个意嘞？意啊。意有没有学过？意有学过了，意好像。意什么意思？意不晓得。意就是好不好的意思啊，对。所以其实这个句型就是问说，这个句型你看啊，动6加上腿，其实我不是讲过吗？动6加腿是接续型的。动6加腿。啊，这个某有没有也嘛？啊，这个乙就是好不好的好嘛？啊，得是那个语助词嘛。所以这个句型其实就是问说，做这个动作也好吗？有没有？啊，就是变成许可的意思了嘛？就是问人家，就变成问人家好不好？啊，就是请求人家许可的意思啊。所以这句话你如果照这个去翻的话，就是问说小孩子喝酒也好吗？啊，你这样翻很拗口嘛？就是直接我们中文就直接翻小孩子能不能喝酒嘛？所以我就跟你提过这个龙得，所以我一直跟你有没有讲过什么事？第6变化加上腿，我不是说很好用吗？好，因为它是接续型嘛。你看它后面是不是我们现在加了很多什么 te imasu 有没有 te kudasai 有没有？它这边有个 te mo i desu ka。所以你要记得动6加腿，其实它就是一个接续型，它后面就随便你加。啊，你如果加上一个 mo， 又加上一个 i desu ka。ka 就是疑问句嘛。喝酒。所以这句直接翻就是喝酒，也好吗？对不对？啊，你回答说也嘛，然后喝酒，飲得，有没有？到这边又是一样，也是第6变化加上得嘛。然后得哇，这是一个助词啊。然后いけません什么意思？いけません是从いく是那个什么去不去的去嘛，对不对？记不记得？不记得。这个字有没有学过？
你就是把一库哈先变成一 k 鲁，啊一 k 鲁什么意思？这我们学过啊，就是动词的第四变化加上鲁，有没有？就变成什么？变成可能型啊。这前几个有讲过啊，都忘光了哈。有没有？库嘛，第四变化加上鲁啊，就变成可能型啊。这本来去就变成可能去嘛，然后最后再把这个一 k 鲁否定嘛。变成 mustn't 嘛，有没有？再否定，就变成说不能去啊。先变成单纯的去，对不对？去变成能去，然后又变成不能去。第一个是不能去的去，第二个是什么？可以读什么？就是把这个动词变成可能性啊。可能性可以不可以去？你们自己复习一下，这前天不是讲过吗？那个如果你把动词第四变化加上鲁啊。没有教过动词。你不要搞赌。要。你看哦，确定哦，好，我作证哦。这都没有第四变化的。确定哦。不要。给你这个。我看得够厉害死。我已经500。这个学过啦，好不好？这个才前几课而已啦。就你第四变化加上鲁就变成可能型的啦。所以说这本来单纯的去就变成可能去啦。然后你现在那一 k 鲁为什么变成一 k mustn't？ 我们不提过吗 ？mustn't 不是就是动词的否定啊？为什么是鲁去就要直接加 mustn't？ 因为鲁的前面是 a 嘛 ，k 不是 a 嘛，所以它其实它一旦变成一 k 鲁之后，它就是变成这个动词了。有没有啊？你为了加 mustn't， 你就是第二动词第二变化嘛，要把鲁去掉嘛，加上 mustn't 嘛。好。我看你们偷偷还给我。好，你可以发现，所以说这个为什么这句话这个句型为什么是禁止的意思？这个其实你直接翻就是说，你喝的话，就如果你是直接翻一个字变成不能去嘛，等于是行不通的意思啊。就是我们中文的行不通有没有？行不通。好，这个你们要知道这个 ek mustn't， 你为什么加上？好，为什么 tewa 加上 ek mustn't 之后就变成禁止？好，因为就是跟你讲说做这个是行不通的，好是不能这样做的。好吧，至于为什么一库变 ek 鲁再变 ek mustn't， 哦，这你们请自己复习。好 ，OK。然后第二句，第一句讲的是动词嘛，那第二句讲的是名词啦。那你名词怎么办？名词这边有没有写？名词这边，名词就是名词的语干加上 demo， 还是加上 dewa 就可以了。啊，这个asate， 这是明天的意思，哎，后天啊。明天是阿西塔嘛？好，asate 就是后天嘛。所以这句话 asate demo， 我们学过了嘛 ，de 就是这个嘛。mo 我们不是说也吗？也可以。所以这句话意思就是说，后天也可以啦。就是人家可能你有没有时候可能对话中问说，那后天可不可以，对不对？一定要今天去吗？哦，啊，你有时候如果你就可以这样讲，asate demo 啊，为什么没有哇？没有指示在。这个啊，许可啊，哇是在禁止的时候才用到哇。啊，许可的时候是 demo 啊。有没有？啊，这第二句怎么没有？指出在哪？啊，你们自己变化啊！这句如果要变成禁止，你怎么办？你怎么变？来考你一下。第二句如果改成禁止的话，要怎么办？如果说后天不行会不会？不会。就变成asate dewa ik mustn't啊，就变成后天不行啊。有没有？你们要举一反三啊？有没有？重点是这个，你只要动六就好了。哎，不是，就是，哎。名词也是一样。asate 名词的话就是语干啦，语干留着啦。因为这边只有动词要变化啦。哎，只有动词要用第二变化加上 te， 这叫接续型的。那其他名词是直接语干加进去就好了。好，asate demo いいです。demo 啊，后天你知道 asate dewa ik mustn't。有没有？就是这边啊，你直接就是这边啊，直接接而已啊。动六 te 直接
动量直接拿掉，对不对？哎，变成名词就好了。动量名词都一样的嘛。哎，然后形容词呢？形容词就是形容词都是用接续型就对了啦。这其实这个重点就是接续啦，有没有？你就是要接推形式就是接续型啦。你们要记得名词加上得有没有？跟形容词加上 could 这其实都是接续型的意思啊。这我有讲过吧？有啦。哎呀，就你可以接很多字啊。有没有？你可以形容说这个字又大又漂亮又美丽啊，我都还记得嘞，我有举过这个例子，对。好啊，就是接续型嘛，推型就是接续型嘛。好啊，所以说第三句是什么意思？第三句就是说，短也可以的。人家问你有长有短嘛，他问你短可不可以？那你说短也 OK。好啊，这就是米基卡。到这边有没有？到这边是语干。嗯，好，短本来是米基卡伊。米基卡伊本来是它的原型嘛。形容词。哎，它的原型嘛。啊，你就是要把伊变成 could。哦，这变成接续型了。然后摸也有没有？也可以。啊，如果静止的，静止怎么办？就是米基卡库佩瓦伊看嘛森。卡库哦。这边呢？这边我写啊。在哪里接？哦，这边要库佩瓦。都是推型啊。你们可能现在看很乱了，你们等一下自己私底下看，你就看得清楚了。哦，因为到这边其实都是推型啊，有没有？啊，到这边之后就变成一个是某一点时，一个是哇一 K 嘛森。哇一点时是。哦，所以说你们这个东西就是背到推，记得推是接续型就对了。啊，然后接下来就是，哦，就是反正就是接续型，如果就到某接续型推嘛，然后某一点时就是也可以。啊那个。啊，如果是推加上哇一 K 嘛森就是静止啊。好啊，推就是接续型啊。接续型学过了，你们自己再重复。好，来第一句。子供はお酒を飲んでもいいですか？もういいですか？哎，啊，就是我刚刚为什么这样断有没有？哦，就是飲んで，就是到这边是接续就对了，接续型。然后も好有没有？我特別強調，哦也可以嗎？然後就回答いいえ。飲んでは。啊，其实你可以断成夸張飲んで。哦，いけません。哎啊，其实没有必要那么，就是你们如果清楚的话，就是可以一起念的嘛。いけません什么意思？就是表示不可以。这边啊，行不通啊，我不是学这边就这个表，你们自己再复习一下啊。哦，为什么？就是一哭先变成一 K 鲁，然後一 K 鲁再变成一 K ません了。好，来再念一遍，这边啊，子供はお酒を飲んでもいいですか？いいえ。飲んではいけません。いけません。好，然后第二句。あさってでもいいですか？いいです。嘿嘿。然后あさってでもいいです。好，然后第三句。朝でもいいです。第三句。短くてもいいです。短くてもいいです。OK。